也川普要打击的，佮有古巴。古巴伫咧3月21号全国大停电，这是因一礼拜来第2摆，3月份第3摆，和古巴遮尔接停电，就是因为电力系统已经真久。过来，美国的川普政府对因封锁石油，佮要求别个国家袂使甲因斗相共。川普佮讲哦，真有幸会当来接管古巴。古巴是面临危机，古巴表示讲愿意甲美国来谈判，毋过这个谈判的前提是讲袂使干涉因的内政。外界就认为讲哦，这个谈判伫咧短期内恐惊是真歹有进展。日尾暗6:30，豆豆特别暗暝，古巴首都哈瓦那真侪栋建筑陆续停电，到暗时全国已经陷入一片乌麻麻。这是古巴一礼拜来第2摆全国断电，也是3月份第3摆。古巴能源部证实，国家电力系统1日发生全面断线，受影响人数超过1000万，已经启动抢修赶紧恢复供电。面对一直停电的乌邦，哈瓦那居民是真无奈。En la semana cocinando con leña y todo, una locura, eso no cabe de otra, es lo que nos toca. La solución es poco probable. Llevamos 60 años en lo mismo, no vamos a cambiar. 古巴的发电设备牢固暂破，在欠缺发电燃料之下，重创古巴航空甲观光产业。部分地区每天停电10点钟已经是常态。美军今年1月7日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了后，川普政府就对古巴展开石油封锁。为1月7开始，古巴就一滴油都无买过。美国阁威胁其他国家，若向古巴卖石油，会对因扣天发性关税。川普最近几礼拜也一直表示，古巴政权真紧就会帮忙，美国正乐意来接管。 All my life I've been hearing about the United States and Cuba. When will the United States do it? I do believe I'll be having the honor of taking Cuba. That'd be good honor. That's a big honor. 古巴外交部证实，针对解除燃料禁运，会甲美国谈判。不过，古巴的前提是谈判内容免干涉古巴的政治体制。不过，谈判恐惊是短期内无进展。公司新闻，景元庆编译。